很满江湖，但那种呢，都把我和三种精神的，我怎么从苦下来？那我们都有的。那还然后呢？我想辛亥革命、五四运动，这种近代的爱国的一种精神，合起来，日本人大概没有算到这一点啊。中国这个这一部抗日的意义之力，居然这么。这么老的这个军队，这么不堪一击，就居然拖了8年，当然这个损失是惨重的，不得了。我在讲一件事情，也是我亲身经过的啊。我看啊，讲一件事就是炮弹，就想大家想到这场战争多么可怕，多么恐怖。那这个炮弹，我讲一个这个是。数字出来，就齐锡森先生，齐锡森教授，他一篇这个他的研究里的，可能出来这些数字，逃难的整个逃难，我刚刚讲，你看从东北到两广这么广的这个被日本占干部侵占的，你看多少人逃难？有9500多万人，9500多万人逃难，这逃难弃家而逃出去了。你看有9000，是占全人口的26%，这么多就是逃难的嘛。那些省份，那些比较难民多的省份，像河南啊、湖南啊、江苏、山东。都有1000多万以上，都占他们40%几、30%几的人口。那40%几的人口，等于是快一半的人口都要逃，不得了的牵动，不得了牵动。那这个，我讲我自己的，我是广西人，广西桂林，广西人口不多，只有1400多万。啊，1400多万人口，那个1400多万人口，广西本身就有250万人逃难，就250万人逃难，占了20%，我自己是在广西那个伤亡人数近快100万，有20万人打死。我后来逃难有一场逃难是抗战史上最有名的。我想在座的这个朋友们，有没有经过这一场？也可能我自己经过，就叫做湘桂大撤退，就是1944年日本人。这个发动所谓一号攻击战争，那是最大的一次，最大的一次，真的快点把，差一点把中国打垮的这么一次，从河南、湖南一直到广西打，这个发动六七十万军队，日本军队，这个攻击这个中国都节节败退，在这个广西都打得非常惨。非常惨，就出动了湘桂大撤退，湘桂大撤退有250万人，250万人，就撤退。